丽华姐，哎，带来这一首《带刺的玫瑰》。来，掌声欢迎，谢谢。啊，本人嘛，干玫瑰花赶快睡哦。谢谢主持人，文香姐姐，美丽华家族，全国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岁也不怪谁，再多苦也无所谓，就当作相爱都是一场误会。3分甜蜜，7分土味，放手去爱就不说后悔。别说是玫瑰，是缘很美，流干眼泪也不怨谁，谁叫爱梦醒时分，不怎样追。爱情的美，带刺的玫瑰，哪怕是遇伤痕累累，渴望那幸福感觉，谁能了解？梦醒以后还是天黑，寂寞的风还能忍得住。潇洒一些，别从前。来宾，掌声鼓励，唱得太棒了，谢谢，跟明星一样。哎呦，贾思雨，这次好像是我们第2次见面哈，很多次了，很多次了哈，因为你每次的造型都不一样，但是哦，
你的那个气质哦，永远都不变，就是这么好，让人印象深刻。谢谢。而且哦，她每一次哦，真的都是盛装打扮，而且非常的精心哦，都很用心呐。哦，哎，这一首歌好像是带刺的玫瑰，好像是对岸的歌曲哈。不是哦。是我们这边的人唱。这边的哈，哦，这首歌还蛮好听的。我记得有前一段时间哦，这一首歌常常在大舞台唱。哎，对。这一段时间就比较少听到，但是又听到的话，真的，真的不错。回味无穷的歌。尤其哦，由我们这个丽华姐的哦这样唱出来的话，诠释出来，真的非常的棒。好。你看，我看那个前面这个是对啊，谢谢我们朋友啊，我们的造型师哦，慧文小姐，还有珊珊小姐帮我做造型哇，真的呢哦，这个都等于是非常的专业了哦，这样专业吧呢？是，她是新娘秘书，真的哦，所以讲哦，你两个请来来给咱化妆啊以上，绝对都没问题，尤其这舞台妆，真的哈，真的，谢谢啦哈，啊，感谢一下，好，没有问题，感谢喜悦家族、启文家族、温暖家族，谢谢大家的帮忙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哇，非常感谢你们，啊，感谢丽华姐带来这么好听的歌曲，下次有机会常常过来这边，好，一定的，一定啦哈，没问题，好，谢谢你，谢谢丽华，感谢了哈，来，我们欢迎，谢谢丽华姐。